一，二，额我伸直，一，开弓。少爷，二，王守忠说什么了？王副统领说，这张后宫图千万不可以落入他人手中。一句废话。王副统领还说了，说少爷你要三思而后行。还是废话。在他们当中，给我选2个最忠诚的。是。2位大人，关上门说话。这些年咱们井水不犯河水，朝廷这口破锅修修补补也算是平安过来了。这口锅是由咱们3个人支撑着，而现如今有人想动这口破锅，你们却让哀家独自面对，恶人全让哀家一个人当了，哀家觉得不公平。哀家不是怨妇，也不想埋怨你们。今天咱们就不要遮遮掩掩了，打开天窗说亮话。这口锅咱们是继续维持着，还是交给皇上？哀家都听你们的。不过有一点，哀家得说清楚了：如果这口锅交给皇上，咱们就得让他自己新立一口锅。一朝天子一朝臣，谁都不能乱了规矩。王大人，范仲淹是你举荐的官吧？是本相举荐的官，可是他上奏太后退位的奏折已经被本相撕掉。撕了奏折就了结了吗？当然不能了结。本相正准备将他贬黜京城，离朝廷越远越好。太后，又一份让哀家撤帘归正的折子。什么人这么不识时务啊？是那个叫包拯的。按下葫芦起了瓢，这个包拯也来凑热闹。这些年，哀家是真把他给忘了。看懂了吗？看懂了。看懂什么了？4个圈圈。不是少爷，我知道您是想要这其中一个圈圈从地图上消失。这也差不多。接着说。梧桐小筑，王延龄的孙女住这儿。皇上寝宫，可是二少爷也住这儿啊。少爷，这可不行，这是太后寝宫，有时候老爷也住这儿啊。你脑子有毛病啊！少爷，您弄错了吧？明月小筑，您姐姐住这儿。皇上，太后吩咐，皇上今天不能再冷落2位美人了。朕选梧桐小筑。太后吩咐，要1碗水端平，选谁还请皇上翻牌决定。请皇上翻牌。
皇上今晚临幸梧桐小筑。少爷，人挑好了，兄弟俩现在在屋外等着呢。让他们俩进来。是，你们进来。少爷，来，给少爷表表你们的忠心。为少爷上刀山下火海，誓死如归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。啊，雕栏玉砌。王副统领，张公子你怎么来了？别废话，快让我们进去。走。向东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为什么给朕唱这曲子？回皇上，那日陪同皇上赏月，臣妾看到皇上听到这首曲子落泪了，便觉得皇上一定喜欢。臣妾这几日才学会，唱得不好。皇上要是不喜欢，臣妾舞跳得好，再给皇上跳支舞。别跳了，朕今天没有心情。你多大了？14岁，再过几个时辰就15岁了。明天就是你生日了。是。你还是个孩子，朕不能让你失亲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妾再过几个时辰就是大人了。你还小，日子还长着呢。朕明天让人给你送礼物。皇上，皇上，臣妾愿意精心伺候皇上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。姐姐，今天晚上啊，好好泡个澡。有什么事儿啊，以后再说。可惜了，这么好闻的花香，皇上没闻到。那个王灵儿运气真好，皇上第一次翻牌，竟然翻到她。姐姐别生气，那个王灵儿是个没长熟的青瓜，还是色的，皇上肯定不会喜欢。他呀，赢不了姐姐。猪头，
人算不如天算，别费心思了。伺候出狱吧。皇上驾到！皇上，撤！皇上，臣妾不知道皇上要来，正在沐浴，无法失礼，请皇上原谅。你没错，是朕冒失了。皇上不冒失，臣妾是皇上的女人，明月小筑就是皇上的家。臣妾沐浴了，就是准备干干净净的迎接皇上回家的。张公子，本将绝不答应。你们现在赶紧出宫。王守忠，小爷我自己干和手下人干有什么区别？天壤之别。此话怎讲？如果事情万一败露，本将可以杀他们灭口。如果事情败露了，你依然可以灭口，小爷绝不怪你。张公子，想好了，现在还有回头路。小爷我既然进来了，不把这件事情干成了，我绝不出去。既然这样，路线你记住了吗？烂熟于心，万一败露，本将绝不手软。理当如此。换衣服。等等，张公子，今晚你爹也在宫里。哥哥，妹妹又被你征服了。哥哥，你就像是一只升了空的风筝，总想往远处飞。可是，你越是打败妹妹，妹妹就越舍不得让哥哥飞走。你怨不得妹妹。我就算是一只风筝，可这风筝线在你手里不是攥得牢牢的吗？你敢松手吗？妹妹才不会上你的当呢。我可以出宫了吗？如果晚了，夏怀敏又把我关在宫里。她呀，现在正躺在温柔乡呢。哀家说过了，蓉儿的婚事办不成，哀家就不放你出宫。既然皇上的婚事是他自己做的主，那蓉儿的也叫他自己做主吧。那可不行，蓉儿可比不了皇上。太后，太后，出什么事了？奴才回禀太后，今夜皇上在明月小筑张美人那就寝了，皇上自己选定的。皇上不会再改变主意了吧？不会的，奴才把皇上锁在屋里了，他哪儿都去不了了，只能和张美人待在一起。今夜春色满园。哥哥，这可是喜事一桩啊！来，妹妹敬你一杯。少爷，那两个手下
绝对忠诚，您为什么非要亲自干？您信不过他们？他们再忠诚，能有本小爷自己忠诚吗？不能。走，快！周儿、蓉儿，你们要快点想办法。我不能留在这儿，太妃娘娘会找我的。我先回去了。去吧。张公子，想出办法了吗？怎么还没有办法？我帮你说服了皇上，自己却被逼到了绝境。太后那里该你了，你现在去跟太后说，让她放我出宫。太后是不会答应的。那怎么办啊？难不成真要我嫁给你？周儿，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娶你的。我更不会嫁给你。周儿，你误会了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先别着急，容我再想想办法。天造有风，小心走水。哎，站住！瞧这面生，新来的？是。哦，那手里抱的什么呀？酒。酒？送哪儿去啊？梧桐小筑。梧桐小筑？不对，梧桐小筑在那边嘛。我俩道路不熟，谢谢二位公公指点。是。瞧着点儿。天造有风，小心走水。天造有风，小心走水。走。走啊。少爷，就是这儿。哎，您在这守着，我去看。来人呐！少爷，你看，少爷，这着火了，这着火了！把门打开，让人出去！救命啊！水了，走水了！快救火呀！少爷，有人把火给咱干了，咱赶紧出去吧，不然出不去了。嘿，少爷，嫂嫂，端午，我有事情要跟你们说。哎，三黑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朝廷降旨，让我火速赶回京城。三黑，你不是惹什么麻烦了吧？嫂嫂，端午，朝廷有事，官服路上不方便，你们帮我整理便装，
我要带李夫人一同回京。哦。李夫人，保长，怎么了？您今天跟我一同回京，太后下诏书让我火速回朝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您收拾一下，咱们即刻动身。路上我再告诉你。嫂嫂，请留步，我们要赶路了。嗯。自己多保重，照顾好嫂嫂，让敏儿用功读书。嗯。夫人，您多保重。这些日子招待不周，我这刀子嘴得罪您了，望您海涵啊。嫂嫂菩萨心肠，你们对我的好，我一定会记得，来日一定报答。哎，路上小心！娘，娘，我三叔这是去哪儿啊？京城。京城？嗯。他怎么走得这么匆忙啊？都不等我读书回来，这是出什么事儿了吧？娘也不知道啊，是朝廷的事儿。你叔这一趟，不知是福是祸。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得过。大人，前面在走十里有个镇子，咱们就在那儿歇脚吧。好，你去打前哨。是。驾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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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打我！打我！放了张东，有种打小爷！啊！你再打他，小爷下来扒了你个皮！听你们小爷的，把张东放下来，松绑。快点儿！快放，快放啊！张东啊，整个大宋到现在为止，还没有一个人敢在我面前称爷。今天你来打，用你全身的力气打你小爷。老爷，你还是打我吧，老爷。打！老爷，您打我吧，老爷。老爷，张东，老爷，张东，听老爷的，你不打我，小爷打死你！好汉做事好汉当，快点！给我往死里打！快点！使劲儿！使劲儿！别打！别打！别打！
再打就要出人命了。主人，我求求你了！今天不打死他，主人，咱们全家都得死在他手上。大人，客房已经安顿好了，请随我来。夫人，这是您的房间。大人，您的房间在隔壁。夫人，晚饭一会儿我让人送到您屋里来。一天奔波，早点歇息。包拯，到底出什么事情了？前几日皇宫失火，朝廷调我回京勘察火案。皇宫失火，那皇上安好吗？我知道的就这么多，详细的回到朝廷才知道。范大人，包拯，这么巧，咱们在这儿碰到了。进来坐吧。包拯，那位夫人是？我嫂嫂，患了眼疾，跟我一同到京城去看郎中。哦，范大人，您怎么在这里？我被朝廷罢黜京城，去往天涯崖州，今晚落脚在这里。罢黜京城？是啊，我让太后退廉还政，激怒了太后。您也谏言太后退廉还政？包拯，你我是前赴后继，我刚刚被罢黜京城，你的谏言便到了太后手里。你我本来是去往天涯同路人，现在后宫的一场大火改变了你的去向。范大人，后宫失火的事，您知道详情吗？略知一二。皇上安全吗？是失火还是纵火？火是冲着皇上去的，烧得蹊跷。最扑朔迷离的是，皇上和张德林的女儿刚刚被2个太监拼命地救出来，另外一处却又起了火。宰相王大人的孙女险些葬身火海，而救皇上的2个太监却在后宫蒸发了，后宫没有人认识他们。包拯啊，你知道他们召你回朝为什么吗？这场大火把皇上、太后、王大人、张德林全都搅了进去。他们急于知道真相。现在的朝廷是剑拔弩张，人人自危。搀出去，上点药。是。少爷，你们也下去吧。蓉儿，你是怎么混进宫的？象走天，马走日，我自有我的办法，我是不会告诉你的。明月小筑，你姐姐住在那儿，你想烧死她？要不是我舍身相救，我姐姐早就葬身火海了。还有你那皇上，谁放的火？我跟我姐姐商量好了，火从偏房烧起，姐姐有时间逃出来，我还没来得及动手，这火就着起来了。放火之人，却变成了救火之人。啊个屁！幸亏了第2把火，你才有机会逃出来。梧桐小筑的火是谁放的？我还想知道谁放的呢。这把火既救了我，但也坏了事情。
我本来想借此事栽赃王延龄和太后的，没想到王延龄那个孙女却差点葬身火海。这下倒好，王延龄倒成了受害者了。你为什么要铤而走险？我要帮我姐，还要救您。爹，您从小就告诉我，您的敌人在朝廷里，现在那个女人就是您最大的敌人，您已经被她俘虏了。我不救您，谁救您？行了，保长，你对这个火案怎么看？事情查清之前，我没有看法。不先入为主，才能使庐山真面目。你又给本官上了一课，受益匪浅。范大人过奖了。前几年你被罢黜京城，我在城外相送。如今你奉旨回朝，而我却在罢黜京城的路上迎来送往，咱们是真的有缘呐。范大人，被罢黜未必是坏事情，趁此机会浪迹天涯，亲自感受一下民间的疾苦，兴许你我都知道该怎么做官了。知音呐，做了这么多年官，终于遇到了知音。保长，来，咱们俩干了这碗酒。哎，酒逢知己千杯少。保长，你知道我上一次这么痛快的吃酒是在什么时候吗？范大人，您金榜题名的时候。你怎么知道？范大人是性情中人，那时候一定是壮志踌躇。先天下之忧而忧，后天下之乐而乐。学生读过大人的文章。那个时候年少轻狂，不知天高地厚，见笑了。这句话至今仍然感动着学生，他会激励我一生。保长，忘了这句话，他会害你一辈子。你很聪明，但是你永远也学不会做官之道。那范大人学会了吗？在朝廷做了这么多年的官，是越做越孤独，连找个吃酒的人都没有。大人，我能够体会你的苦闷。穿上衣服，别叫你娘看见。爹，朝廷风平浪静了这么多年，现在让一把火烧了起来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包拯已经在回京的路上，他有能耐查清真相。爹既希望他能查个水落石出，可我又害怕他把你所做的这件愚蠢的事情也查出来。你要记住了，刘馥就是他亲手送上的断头台。放心吧，爹，那个包拯可能回不了开封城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又干什么了？您要知道，您的儿子不是刘馥。如今的朝廷，人人争先尽享天下之乐，不忧天下之忧。这不是范大人想要的朝廷，学生何尝不是愤懑？保长，这几日我一直在想，咱们让太后退廉还政，如果皇上真的掌握了皇权，难道朝廷就是我们想要的朝廷吗？换汤不换药，甚至于比现在有过之而无不及，那我们岂不是成了天下的罪人？学生也深思过这个问题。若真是如此，那便是大宋江山气数已尽，现在天下百姓已经水深火热。大宋假若真的灭亡，百姓还能苦到哪儿去？范大人，您相信现今的朝廷会变成一个先天下之忧而忧的朝廷吗？已经烂到根儿了，不可能的。唯一的可能，便是将希望寄托于皇上身上。一朝天子一朝臣，汤药一起换。一群恶猫，现在撑成了老虎，万一再来一群恶猫怎么办？粮食生虫，农夫该怎么办？灭虫子啊！保拯，
你已经是最好的农夫了。范大人，你我应该都是农夫。保长，你这次进京，一定会搅入到势力争斗的漩涡里，一定要多加小心。他们俩是我的随从，一个叫张龙，一个叫赵虎。快走，快走！怎么回事？不知道，他们二话不说就打起来了。嫂嫂，嫂嫂，嫂嫂呢？嫂嫂去哪儿了？嫂嫂不见了，快去找嫂嫂！马车不见了，嫂嫂让人给劫走了，快去追！张龙、赵虎在，你们俩也分头去找。是。爹，您笑什么？你居然派人去杀他，你杀不了他。为什么？我已经派人在路上保护他了。包拯不能死，他死了，就没有人能查出放火之人。包拯身边，现在指不定杀得多热闹。天下最荒唐的事情，居然出现在咱们家。要是传出去，天下人会笑掉大牙的。范大人，人我们没有找到。我知道了，你们先回去休息吧。是。保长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她不是我嫂嫂，她的身份很重要，我只能告诉你这么多。人还没到京城，麻烦就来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倒是有一个办法，不知是否可行。让你的随从跟着我，一起寻找那位夫人。张龙、赵虎跟着你去京城。晚上那些灰衣人不知来历，而那些黑衣杀手一定是冲着你来的。你的麻烦才刚刚开始。张龙、赵虎跟随我多年，武功上乘，路途凶险，一路可以保护你。保证，
大宋的黑脑袋就你这么一颗，值大价钱，不能丢。谢谢范大人。露出了半边的月，是圆还是缺？喝过了半杯的酒，是空还是满？初心总是比结果看上去热情大方，真相从来就简单。演过了一半的戏，是真还是梦？唱出了一半的歌，是悲还是欢？未来总是比过去看上去更美丽灿烂。人生本就是梦宽，不要说江湖爱恨两难，那不要说世道善恶难断。大江东去，只留下了风流人物，千古流传。演过了一半的戏，是真还是梦？唱出了一半的歌，是悲还是欢？未来总是比过去看上去更美丽灿烂。人生本就是梦宽，不要说江